当你有个北大中医女友，那让她帮你听听睡觉呼噜声。她说打呼噜可能引起多种疾病，一定要重视。中医女友帮你听听有没有问题。这种没啥问题。这种有点吵，但也没什么问题，估计是累到了。这种有点可爱，也没事儿。这种起起伏伏也没啥事儿。这种建议赶紧去医院看看。不管是哪种打鼾，或多或少的都会有呼吸暂停、憋醒、嗜睡等典型表现。长期下去，如果加重，还可能导致脑部缺氧，严重甚至危及生命。中医认为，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多是痰热内阻和肺气不畅所致，尤其是肥胖和脾虚的人，容易痰湿内生，堵塞气道，而肺主气，司呼吸，开窍于鼻。当肺气不宣，气道动力不足，就容易加重病情。想要调理，关键在于宣肺通气，可以经医生辩证后使用这类中成药来调理，比如红草止鼾颗粒，它是针对鼾症的对症药，能够宣肺利咽，畅通气道。如果是重度睡眠呼吸暂停，就要及时去医院哦。另外，也可以在睡觉时适当抬高枕头，采用侧位位的方式睡觉，可以帮助减轻呼吸暂停的情况，改善睡眠质量。你都记住了吗？